多狗。王将军，你猜我变改？段公，是要回边个再讲？对你我清清楚楚，你故意来救红莲，这是你头一辈讲话，做红莲为妻，红莲的牺牲，你一文，如此的野心，为了夺上红莲城。如今你的计划已经被众人识破，快快束手就擒！关将军，你误会我了。Yo le doy a